点一盏柔柔的灯火，开一坛陈年的老酒，残月的愁墨一幕幕浮现在我的心头，点一根残余的烟头，回忆里紧闭种种，反复的回首，一幕幕浮现在我的眼中，把生命比喻成那燃烧的灯火，把岁月酝酿成那醉人的美酒，走在残余的烟头，去叹一口，我为了不是过去的美梦，我为的不是内心的虚空，我仿佛无限的落寞，残落于茫然的心锁。我今天请到这位，可是我说起来是我非常心仪的一位男歌手之一。谢谢。你好，你好。刚才看您这个荧光幕上，我在旁边看您这个表演了，那个镜头，那个感觉，您唱歌的神采，真的有点像我们国内的胡里欧的感觉。胡里欧。哎呀，不得了。Who care？ 哎，其实我觉得哈，安格跟小哥有一个共同的地方。对。哎，那我气质。那个气质，气质不太一样。听出外面都知道，我们说了很多不同气质的话。不是，我说的是真的啦。我觉得像小哥啊，他的气质是很特别，是那种书生型的。那我呢？你的感觉，我觉得就是一个艺术家。因为啊，跟小哥在高中时期呢，他是念那个协和的那个美工的。协和妇产科嘛？啊，不是。协和美工的，协和还有美工，那我真以为真的，哪里有妇产科？没有啊，我们学校美工科跟他们是劲敌啊。画女人其实小哥的专长，我看过最多这种小哥画女人啊，都有那个前凸后翘的，完全是裸体的。我也有画画的这个，先说画女人的，我从来都是喜欢画不穿衣服的。对，安格，我们也是从不穿衣服画到穿衣服，应该两个人来稍微。比赛一下，真的，而且我还更厉害的就是，假如这个人他穿的衣服像您穿的衣服啊，我都可以以你的身材啊，拿掉了一些人工的东西，大概没有穿是什么样，都画了八九，干嘛？八九不离十。X 光还是透视镜？哎呦，那时候画过以后，好多女明星看到我都报警。好可怕，这个几乎要透视啊。其实你不要说，他讲到女人哦，不晓得是因为你们是不是都是。有画画的底子的关系，像安格对女人其实也很有研究，尤其谈到那种性感的女人哈，对，他常常比喻说唱这首《夜色》这首歌曲的时候，就好像看到一个女人什么，穿着透明的什么蕾丝，我们讲透明，有穿到就是若隐若现的衣服哈，然后呢就是线条跟身材的线条几乎呢是。非常密合的，那画面呢？而且看起来很有弹性。我们就是跟他讲裤袜。不过女人是一个非常，有人说是尤物了。女人分成很多个阶段。她少女期有少女期的美丽。那么结婚了以后有结婚的漂亮。怀孕的时候更有韵味。怪不得您这个情歌写的，让我们听起来总是觉得耐人寻味。还有很多想象的空间。而且其实安格的歌路非常广，我不是说只有他唱歌的歌路，而是他帮别人写歌的歌路也很广。哎呀，太多人唱过你的歌路完全不同。哎，费玉清也唱过什么歌？费玉清那首歌
有一段时间日本人都把它拿回去填歌词，对不对？啊，对对对对，还被误会说我抄袭。哎呀，直接其实在 copy 我们的东西。对对对，他们是拿去当节目。那首歌就叫《此情永不留》。哦，这个歌词。哦，也是他写一个小歌、啊。不要再问我，不要再哎，对，其实这个作词作曲，尤其是您这种气质啊，您、一定有很多坚持的地方。那您，我唱到您的歌，我也见到您本人的时候，觉得也很纳闷、因为你们写的歌也希望一个诠释的人啊，哎呀，跟您符合您这个要求的条件。那时候我很市场型啊，什么叫市场？就是这个到处只要是个有工作的地方，我常常亮相，包括什么对任何有秀场的地方。哎，唱到您的歌，您没有选择吗？也没有关系，好像也没关系了。我觉得挺纳闷。有些歌的这个词义里面有好几句重复，但是唱起来很顺口。您这个作词作曲在现场一定有您的特别意义，来请教。比如说这个凤飞飞唱过您的夏宴啊、夏宴啊，哎，什么椰椰椰了、当然这个夏天一定有椰子嘛，夏宴热带地区就椰椰椰，有椰子的感觉。好了，今天讲了这么多，干脆夏宴就我来唱啊，您来唱夏宴。安哥来，我们一起在旁边起舞。好，椰椰椰椰椰，安哥也带一首来。我带一首什么歌？跟我们两个之间有这个，那就是此情永不留了啊，此情永不留。对，夏宴，此情永不留。好，来听听。夏宴，夜夜夜，风光多么美。夏宴，夜夜夜，风雪的滋味。夏宴，夜夜夜，风光多么美。夏宴，夜夜夜，无限的滋味。亮的鲜果真真多，鱼儿呀真多，贝壳呀真多，螃蟹的左手咔咔咔，帆船呀真多，赛船的好手，澎湃的浪窝，砰砰砰，缤纷的灯火，轻盈的节奏，夏夜的感受真真多。夏夜光多么美，夏夜，夜夜夜，无限的滋味。不要再问我，不要再问我，痴情永不留。不必再回头，回头也没有用。既然他不再爱我，我也不必停留。过去的种种可爱的美梦，如今都已成空。不需要挽留，不需要重逢，因为你不再爱我。不必再回头。不必再回头，回头也没有用。既然他不再爱我，我也不必停留。过去的种种可爱的美梦，如今也已成空。不需要挽留，不需要重逢，因为你不再爱我。不必再回头。不必再回头，回头也没有用。既然他不再爱我，我也不必停留。哎呀，你们两个连跳舞舞蹈都动作非常的有默契，完全回到那个什么美人鱼年代。哎呀，蛮厉害的，这些歌都是节奏轻松的，但是您真正自己唱歌都是擅长一些比较抒情的柔美的歌、对，这个特别是有一些、最近有两种歌路，您的穿梭都可以写的，可以可以。那我最近又有一个新的方式，就 是其实我跟一些写歌的都成为好朋友，从他们的角度
来写我的故事。哎，哇，这个是又不一样了，真的不一样，真的不一样。然后这次是很用心的去揣摩他们的作品，但是又加进了我很多唱歌的对于这个感情上面的一个创意。哎，但是我也融入了感情在里面。一起来欣赏，谢谢。哭不出来的一种悲伤，越唱越凄凉。看过感情，为什么还是觉得不够坚强？在路两端，我和你带着不快乐，互相遥望。本心是疯狂，日子漫长，却又不能放。做不出来的一种失望，越忍越沮丧。经过感情，为什么还是让人一场再唱？敬你一杯，说好了从现在开始学会原谅。谁曾经受伤，谁会被遗忘，再也不要想。收留我的心，从今后不想再流浪。我也太感伤，记得还有我的肩膀，听你说话，陪你彷徨，和从前一样。更听你说话，更陪你彷徨，和从前一样。